万万没有想到，一只被抢剩下的鸡屁股竟然蕴藏着颠覆命运的帝王之道。1000多年前的深宫里，汉高祖刘邦这天闲来无事，特意带着2只烧鸡前来看望他的7个儿子。而当众人看着这滋滋冒油的烧鸡之后，立刻便飞身上前哄抢起来。慢吞吞的刘恒赶到之时，盘中便只剩下了一只鸡屁股。望着狼吞虎咽的众人，刘恒只能无奈的拿起鸡屁股放到嘴边。鸡屁股，臭死了！看着儿子这副气急败坏的模样，薄夫人立刻便猜到了这其中的缘由。然而对此，薄夫人并未责备刘恒，告诉刘恒世人都皆知鸡大腿的美味，但是却很少有人知道，其实这看似不入眼的鸡屁股也是别有一番风味。这才将信将疑的接过鸡屁股，轻轻咬了一口，紧接着油脂瞬间便在舌尖化开。这可是一只鸡都换不来的无价之宝。薄夫人不同的是，此时戚夫人因受到刘邦的宠爱，开始肆无忌惮，她无时不刻都费尽心思的想要刘邦废弃刘盈的太子之位。正当刘邦一家3口其乐融融的时候，吕雉却突然前来面见刘邦。听到来人是吕雉之后，刘邦当即便无比厌烦地表示拒绝。身为皇后的吕雉还是以太上皇的名义见到了刘邦。今天是陛下母亲的忌日。在回想起今日是自己母亲的忌日之后，刘邦一刻也不敢耽误。看到刘邦离去的身影，不知天高地厚的刘如意便将这一切都怪罪到了吕雉的头上，就连一旁的刘邦心中也是一颤。然而吕雉毕竟是经过战争洗礼的顶级权谋家，所以面对如此尴尬的境地，他也并未发作。你拿着我的头颅去见刘邦，万万不可！为了让韩信看清刘邦的真实嘴脸，钟离昧不惜引颈自刎，血溅当场。原来项羽在垓下兵败身亡之后，作为其左膀右臂的钟离昧和季布眼见大势已去，当即便四散而逃。而在此前楚汉争霸的过程中，二人曾多次率兵围剿刘邦，让其吃尽了苦头。所以刘邦在统一天下之后，当即便下令，就算掘地3尺也要将其捉拿归案。在其铺天盖地的搜索之下，樊哙很快便发现了钟离昧的踪迹。最后在穷追不舍的追击之下，插翅难飞的钟离昧只好逃到了韩信的府中寻求庇护。可是樊哙虽然是奉刘邦的命令捉拿逃犯，但是韩信毕竟是镇守一方的诸侯王，所以时任左丞相的樊哙根本不敢到韩信的府中进行搜查。当周勃和灌婴在听说此事之后，立刻便建议刘邦率领大军剿灭韩信。但是对此刘邦却并不赞同，因为刘邦明白韩信乃是百战百胜的名将，在座的各位就算加起来也不一定是韩信的对手，便打算亲自前往楚国的云梦泽去进行狩猎，准备借机对韩信进行施压。然而此时的韩信根本不知道自己即将大难临头，如此幼稚的韩信，钟离昧也深感无能为力，所以他一气之下当即便引颈自刎。看着昔日的好友惨死当场，韩信在掉了几滴眼泪之后，便亲手将钟离昧的首级送给了刘邦。而当刘邦看到钟离昧的首级之后，不仅没有感谢韩信，反而是以窝藏罪犯的名义将其逮捕。这绝对是刘邦一生之中最为屈辱的时刻，同时也充分地证明了刘邦的统兵能力根本无法与韩信相提并论。公元前200年，匈奴大单于默毒亲率10万铁骑南下攻打大汉。然而等到刘邦率大军赶到雁门关之后，匈奴大单于默毒却选择避而不战，只派小股部队不断地阻拦汉军前进的步伐。所以汉军在刘邦的率领之下，不费吹灰之力便接连取得了胜利。而就连被誉为中华第一关的雁门关也被轻松拿下。由于他急于与匈奴人决战，所以他并未如往常一样坐镇中军，反而是跟随灌婴的先锋军直扑平城。启奏陛下，雁门关失守，我军已被匈奴人拦腰截断。在此危机情况，大将灌婴立刻便率领3万铁骑准备冲破默毒的包围。然而默毒早已在白登山设下了天罗地网。由于此次参战双方全部都是各自最为精锐的铁骑，所以一连数个时辰，双方都一直打得难舍难分。就这样轻敌冒进的刘邦被匈奴大军在白登山一直围困了7天7夜。万万没有想到，原本亲率32万大军北上讨伐匈奴的刘邦，此刻竟被匈奴10万铁骑围困在白登山上。而刘邦之所以败得如此凄惨，其主要原因还是他卸磨杀驴的策略所导致的。刘邦认为大汉王朝要想长治久安，那就必须铲除掉所有的异姓王，从而将权力牢牢地掌握在自己的手中。所以这也就导致了素有兵仙之称的韩信只能被软禁在长安城内。然而韩信早就说过，刘邦的统兵能力最多只有10万，但其此次北击匈奴却带了32万大军，所以此次大军在行进的过程中，刘邦错误频发，直接导致了刘邦大军被匈奴一分为2，从而首尾不能相顾。面对这插翅难逃的境地，刘邦本以为自己此次会长眠于此，但岂不料就在这危急关头，谋士陈平当即便挺身而出。事实也果真如陈平所料，默毒单于之所以对刘邦围而不攻，其主要目的就是想要逼迫走投无路的刘邦向其低头服软，从而获得天价赔偿。而另一方面，陈平为了能够彻底的让默毒罢兵言和，他又独自一人去暗地里求见了默毒最为宠爱的妃子。这超能力的展示之下，胭脂也彻底的被其所折服，所以胭脂随后便向默毒大单于吹起了枕边风。胭脂表示，目前刘邦的32万大军虽然被匈奴铁骑一分为2，但是其过不了多久便会冲破屏障，合兵一处，所以此次要想彻底的剿灭汉军，无异于是天方夜谭。默毒本就有撤兵的打算，再加上胭脂这一番合情合理的说辞，他当即便下令匈奴铁骑撤回草原，因为一旦有了大汉朝的天价赔偿，那么他们匈奴人便再也不会过上这忍饥挨饿的日子。哎呀，这水怎么这么凉啊！没有想到，身为皇后的吕雉此时最大的心愿就是给丈夫洗一次脚。然而对此刘邦却并不买账，一会不是咸水太热，就是咸水太凉。这个男人对自己早已变心，所以不管他如何卖力的讨好也无济于事。
就在吕雉被刘邦赶出寝宫的时候，却正好遇到了他的二哥吕氏之。刘邦和戚夫人打情骂俏的时候，吕雉却又再次求见刘邦。看到二人这腻歪的模样，吕雉顿时便怒火中烧。当刘邦听到自己的老爹快要不行之时，立刻便火急火燎的前去看望。而刘老太公自知命不久矣，所以他此时最大的心愿便是希望刘邦能够放过他的二哥刘喜。看啊，就让三皇子刘如意去嘛。还不等到刘邦决定此事，代国丞相陈豨举兵叛变的消息便传回了长安。对此情况，刘邦忍无可忍，直接便准备出动大军，一举剿灭所有的异姓王。韩信的血即刻就会溅到你脸上。随着钟声的敲响，兵仙韩信也落下了人生的帷幕。起初刘邦本就对韩信的能力十分忌惮，早就想将其除之而后快。但由于此时大汉朝刚刚建立，政治基础并不稳定，况且北境的匈奴还正在虎视眈眈，所以他并不敢立刻处死韩信。再者，他也害怕被世人戴上滥杀功臣的帽子，于是便以韩信窝藏罪犯钟离昧为由，将其软禁在长安城内。而另一边的吕雉早就洞察了刘邦的真实想法，所以吕雉便想趁刘邦外出讨伐陈豨之际，对韩信痛下杀手。首先，吕雉找到丞相萧何，他要求萧何立刻给韩信写信，将其骗进宫中。然而萧何本就对韩信的感情十分深厚，再者他对于自己的羽毛也十分爱惜，但岂不料吕雉却在这个关键节点硬要拉上自己来干这些肮脏之事，所以不愿前功尽弃的萧何在挣扎很久之后，当即便将自己的右手放进了炭火之中灼烧。他本以为如此一来自己便能躲过吕雉的要挟，但是万万没有想到老辣的吕雉早就预判了他的做法。吕雉的态度如此决绝，萧何也深知这一关自己是躲不过去了。为了全家上百口人的性命，萧何也只能狠下心来亲手将大印落下。而当朴母在得知这一切之后，非但没有劝解韩信，反而是支持韩信以身赴死。对于这十死无生的局面，此时韩信的步伐显得尤为沉重。自从进入大殿之后，征战多年的他立刻便感到了阵阵杀意。随着吕雉的一声令下，埋藏在两侧的上百名刀斧手立刻便冲出来，将其团团围住。众人愣神之际，韩信一个闪现便来到了吕雉的面前。你这一辈子都休想洗得掉！在撂下狠话之后，韩信当即便紧握弯刀，怒目狰狞地将其刺入腹中。眼前这个拥有仙风道骨的老头，便是汉初三杰之一的张良。虽然此时的他早已归隐山林，不问政事，但是当他在得知韩信的死讯之后，还是不由得为他那些老朋友而感到担心。韩信的死讯在传到梁国之后，彭越的心腹立刻便建议彭越举兵造反。任谁也没有想到，一向聪明的彭越却在此刻犯起了糊涂。他以为只要自己加强梁国的守备，那么任谁也都将自己没有办法。但令他没有想到的是，当刘邦在得知此事之后，立刻便开始向彭越问责。他以为刘邦会看在自己曾经的功劳上放他一马，决绝夺国，贬为庶人，流放蜀郡。正当彭越被流放巴蜀之时，路上却正好遇到了前来看望刘邦的吕雉。但岂不料他不仅没有躲避，反而是快步上前祈求吕雉能在刘邦的面前为自己说说好话。失手剁成的肉酱分别送给各诸侯王。看到儿子差点被吕雉打成了猪头，护子心切的刘邦立刻便产生了废黜太子的想法。原来就在刚刚，太子刘盈正带着几个弟弟在后花园玩耍，好胜的刘如意心里却是十分的不服气，说什么都要和他再比试一场。然而就是在这个不经意之间，吕雉却发现了刘如意的胸前佩戴着太子的香囊，他送给我的就是我的。戚夫人也意识到了问题的严重性，当即便上前准备抢过香囊还给刘盈，但岂不料却在拉扯的过程之中不小心将香囊扯断。得到吕雉的命令之后，丝毫不敢懈怠的老太监立刻便上前对着刘如意大瓜子伺候。令吕雉没有想到的是，自己的儿子虽然羸弱不堪，但是脾气却不是一般的大，一时之间竟然气血上涌，直接昏死了过去。等回到寝宫之后，伯夫人立刻便以此事来教导刘恒。另一边的戚夫人虽然看着被差点打成猪头的儿子十分心疼，但她却千叮咛万嘱咐，让其万万不可将此事告诉给刘邦。如意却并不想忍气吞声，等见到刘邦之后，立刻便将此事和盘托出。在得知了吕雉的狠辣手段之后，刘邦也不免为这对母子的将来而感到担忧，所以他当即便召集群臣，表示要废除太子。此时朝中的权臣几乎全部都是出自丰沛，所以纵然吕雉的手段确实很辣，但他们对于刘盈依然十分拥护。而为了能够使刘邦放弃这些想法，吕雉当即便让自己的二哥吕氏之前去找到张良寻求解决之法。什么？刘邦他也配讲信义？这个手持大刀的男人便是汉初三大名将之一的英布，而此时与他对阵的正是当年亲手册封他为淮南王的刘邦。随着英布的一声令下，将士们立刻便对汉军发起了冲锋。面对英布的冲锋，经验丰富的刘邦不急不慌，敌军已经无限接近，刘邦又命令将士们变化阵型，直接将英布的手下团团围住，将其一个一个挑下马来。随着时间的推移，年事已高的英布最终还是由于体力不支而败下阵来。为了避免被人斩落马下，英布立刻便策马狂奔。然而令众人万万没有想到的是，正在逃跑的英布却突然转身拉弓搭箭，直接奔着坐镇中军的刘邦而去。还不等刘邦反应过来，便来了的一箭穿心。代王踏入代国土地，理应跪拜。眼前这个正在3拜9叩的孩子，便是日后大名鼎鼎的汉文帝刘恒。公元前196年，刘邦在平息了代帝陈豨的叛乱之后，特意将自己的四儿子刘恒封为代王。因为此时的刘恒仅仅只有7岁，所以刘邦便让重臣张苍前去辅佐刘恒治理代国。而令张苍万万没有想到的是，年仅7岁的刘恒踏入代国的土地之后，第一件事
便是下车对着这片土地3拜9叩。随后刘恒缓缓地走向这座厚重的石碑，他发誓在自己的励精图治之下，一定要让代国人民顿顿有肉吃。在成武县休整了一夜之后，刘恒便继续向代国深入。然而正当他们一行人来到一处山谷中时，上百块巨石却突然从山谷上方掉落，众人惊魂未定之际，前方却突然驶来一队人马。虽然众人心里都明白此事肯定与吕强有关，但是他们也都没有办法，因为吕强乃是当朝皇后吕雉的侄子。再者，刘恒在离开长安之时，伯夫人曾多次叮嘱，等进入代国之后，万万不可与吕家人发生冲突，所以众人也只能看着吕强极为嚣张的离去。刘邦晚年的疑心究竟有多重？他不仅将所有的异姓诸侯王全部斩杀，更是宣布了非刘氏不亡的原则。而造成这一切的根本原因，便是与刘邦的出身密不可分。然而就在刘邦扫清了各位诸侯王之后，身为大汉丞相的萧何为此感受到了深深的不安，所以他便急忙找到了归隐山林的张良。到长安城之后，刘邦又受到了众多弹劾萧何的奏章。面对萧何的贪污腐败，刘邦无比的痛心，当即便准备将萧何革职查办。下朝之后却越想越不对劲，因为萧何虽然贵为大汉丞相，但他平日里却不仅省吃俭用，其丞相府更是连围墙都没有。而如此坦荡之人，又怎么会做这种贪污腐败之事？母亲，代王来了，就是咱们代国的国王来看咱们了。就在前几天，年仅7、8岁的张武在白登山上狩猎之时，却无意之间遇到了代王刘恒。而刘恒看到张武在雪地里竟然只穿着一双破草鞋，所以出于善意的他便将自己的貂皮大衣送给了张武御寒。两位老人在看到来人竟是他们的代王之后，便连忙颤颤巍巍的跪拜行礼。接着张武便给刘恒介绍着家里的农具，而自幼在深宫中长大的刘恒根本没有见过这些新奇的玩意。而此时张武的父亲也正在一旁维修着犁地用的农具，好奇的刘恒立刻便上前对其上下打量。刘恒当即便表示自己要将张武带回中都跟随自己。刘恒此言一出，张武的父母立刻便对其3拜9叩表示衷心的感谢。在等饭的过程中，刘恒也了解到了百姓们一天最多才能吃到2顿饭。什么？我樊哙辞去左丞相，要干大将军。为大汉开国功臣的樊哙万万没有想到，自己曾经数次以身犯险救下刘邦的性命，可到头来却依旧没有逃脱被刘邦猜忌的命运。樊哙毕竟是从沛县跟随自己一路披荆斩棘的猛将，军中很多重要的将领曾经也都是樊哙的心腹，所以刘邦为了在自己弥留之际能够瓦解吕氏家族的部分势力，当即便准备除掉樊哙。为此，刘邦不惜答应了樊哙重为大将军的请求，更是派其去率领大军镇守燕国。因为只有让樊哙远离长安，才能避开吕氏家族的耳目。陈平虽然在接到刘邦的密旨之后，悄悄地前往燕国，对你的不杀之恩，樊哙我永生不忘。而此时另一边的刘邦也已经走到了生命的尽头，所以他便逐一召见了自己的心腹大臣。交代完这一切之后，汉高祖刘邦便撒手人寰，结束了他传奇的一生。很快，刘邦去世的消息便传到了陈平的耳中。这一刻，陈平心里明白自己又一次的赌赢了，所以他当即便命人打开囚牢，放出樊哙。随后二人便策马狂奔赶往长安。等回到长安城之后，陈平第一时间便将刘邦给自己的密诏交给了吕雉。自此，大汉的政权便基本掌握在吕雉的手中。万万没有想到，汉高祖刘邦这才刚刚去世，戚夫人就要被吕雉剁成人质。其实戚夫人的悲剧从她恃宠而骄的那一刻就已经注定了。听到吕雉要让刘如意返回长安之后，戚夫人这才意识到了问题的严重性，所以她当即便不断的恳求吕雉能够高抬贵手。然而吕雉明白刘如意目前所处的赵国乃是大汉王朝最为富有的地方，除了本身的兵强马壮之外，其更是兵家必争之地，所以要想毫无顾忌的收拾戚夫人，那么就必须得要刘如意离开赵国。只要如意不回长安，我愿意为先帝陪葬。丝毫没有意识到，从他窥伺太子之位的那天起，他们母子的结局便已经注定。因为氏时的吕雉代表的是整个吕氏家族的利益，而非个人，所以他这才想要天下人看看和吕家作对的下场。先帝已经走了，待明日守灵期满，你就前往儿子的封地团聚去吧。我们就一起来看一下这位千古第一毒后是如何报复戚夫人的。首先，吕雉在掌权之后，第一件事情便是遣散了刘邦生前所有的嫔妃。就当吕雉在看到戚夫人这幽怨的神情之后，心中的怒火也当即随之消散。因为吕雉此时打心眼里就瞧不上戚夫人这个对手。只有太后的权力才永远不会老。要论历史上下场最惨的女人，那绝对非戚夫人莫属。而当刘如意在得知自己的母亲被吕雉囚禁在长安城之后，她当即便不顾个人安危返回长安，只为救自己的母亲于水火之中。纵然朝中多位大臣都曾劝谏刘如意万万不可离开赵国，但是救母心切的她此时根本就没有其他的选择。避免刘如意遭到吕雉的毒手，汉惠帝不仅亲自为其提供庇护，并且还与她同吃同住。君随我一同去赵国，还请二哥多多成全。在得到了刘盈的允诺之后，刘如意也当即放下心来。在酒精的刺激之下，没过多久，她便醉得不省人事。戚夫人曾经的贴身丫鬟殷梅，吕雉许诺，只要殷梅能够帮助自己杀掉刘如意，那么自己便会赦免其一切罪责。殷梅便找到了下手的机会。就在刘盈刚刚离开寝宫之后，殷梅便端着含有五毒散的茶水找到了正在睡梦中的刘如意。刘盈发现之时，刘如意早已吐血而亡。看到突然出现的吕雉，殷梅本以为吕雉是信守承诺专门前来拯救自己，但岂不料吕雉却卸磨杀驴，直接倒打一耙。处理完殷梅之后，
吕雉立刻便命人带来了早已被折磨得不成人样的戚夫人。看到戚夫人直到此刻依旧不知悔改，吕雉也当即便对其做出了最后的审判，让他变成人质。陆贾表示戚夫人虽然有错，但此案也应该交由廷尉府进行审理。在陆贾的带领之下，众位大臣开始纷纷请求吕雉能够对戚夫人网开一面。行，在吕雉的一声令下，戚夫人也当即便被拖下去遭受这千古第一酷刑。当刘盈在看到戚夫人的惨状之后，立刻便大惊失色，直接晕倒在了猪圈之中。等到7天7夜之后，刘盈这才苏醒了过来，当即便下令将自己的外孙女嫁给刘盈。听到自己的亲外甥女要成为自己的皇后，刘盈的三观顿时变碎了一地。万万没有想到，汉惠帝刘盈竟是如此的窝囊。吕雉为了能够将权力牢牢地掌握在自己的手里，于是他便特意将自己的亲外孙女张嫣嫁给了自己的儿子刘盈。婚礼结束之后，刘盈只能无奈地和自己的外甥女睡到了一起。但是面对这个年仅11岁的张嫣，刘盈实在无法下手。就这样，时间一晃便3年已过，而此时的张嫣也已经长成了亭亭玉立的大姑娘。年轻气盛的刘盈却并未闲着，而是整日与香蕊腻歪在一起。吕雉眼看自己的计划没有得逞，所以便多次找到刘盈劝说此事。而就在吕雉劝说刘盈之时，一旁的香蕊却正好出现了孕吐反应。对此情况，吕雉立刻便喜出望外。为了能够让香蕊顺利的诞下龙种，吕雉直接派了数百名宫女伺候香蕊的衣食住行。而另一方面，吕雉又命人将张嫣软禁在深宫，不准其与任何人见面。等到香蕊临产之际，吕雉又再次将张嫣伪装成孕妇出现在了众人的视线。吕雉为了万无一失，直接命人在夜黑风高的夜晚将香蕊丢进了湖中，从此便对外宣称此子乃是由张嫣所生。然而由于张嫣对于吕雉的不择手段很是排斥，所以吕雉为了封住张嫣之口，便直接命令宫中的老宫女整日拿着黑猫吓唬张嫣。由于张嫣从小便对黑猫十分恐惧，所以没过多久，张嫣便彻底的精神失常。在这双重打击之下，本就疾病缠身的刘盈直接气急攻心，从此便一蹶不振，瘫痪在床。我还做过宫女呢！刘恒万万没有想到，自己的一个无心之言，竟惹得母亲勃然大怒。就在几天前，薄姬为了避免刘恒卷入刘吕两家的权势相争，刻意给刘恒寻找了一个出身低微的宫女。等送走了瑞儿之后，薄姬又叫来了自己的弟弟薄昭。就在当天晚上，薄昭便亲自拿着帝王秘术来找到刘恒，要边读边学，边学边读。此时瑞儿正在寝宫等着刘恒，接下来瑞儿会带刘恒全面的了解这本奇书。听到这里，刘恒立刻便急不可耐地回到寝宫。最后在瑞儿的指点之下，刘恒终于体会到了人生的快乐。等到第二天一早，刘恒神清气爽地站在寝宫门口。此时他对于阴阳融合的理论又有了一番新的认知。所有人没有想到的是，年轻力壮的刘恒竟然直接陷入到了这种温柔乡。接下来的日子不仅从未出过寝宫，更是一连数日都未出理朝政。看到刘恒这硕大的黑眼圈，薄姬立刻便意识到了问题的严重性，所以他当即便劝诫刘恒细水长流。宫女出身，你以为宫女都是淫乱女子吗？那当然。薄姬立刻便勃然大怒，直接一巴掌打到了刘恒的脸上。此时的刘恒也终于明白了自己此次错的是多么的离谱，所以刘恒便当场发誓自己此后一定会守法治狱。公元前188年，年仅24岁的汉惠帝刘盈终于结束了他悲剧的一生。然而面对亲儿子的突然离世，身为母亲的吕雉却并未掉一滴眼泪。接下来吕雉为了吕氏家族的荣耀，必然会以各种理由来收回这至高无上的权利，所以陆贾认为陈平和周勃应该顺势而为，主动交出权力。到第二天朝会之时，陈平便主动提出，由于少帝年幼无法独自处理政务，所以为了避免身为太皇太后的吕雉过度操劳，陈平建议应该让吕雉的侄子吕产和吕禄担任南北禁军统领。在周勃和陈平的鼎力支持之下，满朝文武再也没有一个反对意见。果然在此事尘埃落定之后，只见吕雉再也无法掩饰内心的丧子之痛，当即便在朝会上嚎啕大哭。到朝会结束之后，吕雉便故意留下了周勃和陈平，因为随着汉惠帝刘盈的去世，吕雉对于权力便更加痴迷和渴望，所以他想要的并不只是军政大权这么简单。你们吕家人统统下去！刘长真不愧是汉高祖刘邦最为硬气的儿子。自汉惠帝刘盈去世之后，独揽大权的吕雉便开始大肆封赏吕氏门人。对此情况，吕雉又特意将吕氏家族的出色女子全部许配给刘氏后人，准备以此来缓和两家的关系。七皇子刘长当即便来到长安，辱骂吕雉的心狠手辣。吕雉对于刘长的感情甚至超过了他的亲儿子刘盈，所以此时的吕雉虽然怒火中烧，但是却并未发作出来。由于此时刘长太过激动，竟然气血上涌，直接晕倒过去。吕雉真不愧是千古第一毒后，刘邦的8个儿子，他竟然直接就干掉了4个，甚至另外2个的死因也与他有着不可推卸的责任。然而就在吕氏家族独霸朝纲，眼看就要取代刘氏江山的时候，半路上却杀出了一个狠人刘璋。刘璋作为齐王刘肥的次子，本该在齐国大展拳脚，可是因为其天生神力勇猛无敌而被吕雉看上。吕雉特意将吕禄的女儿嫁给了刘璋，并且还将其擢升为中郎令，从而负责王宫守卫。这一天，吕雉召集了吕氏家族的所有核心骨干，准备到宫中团建一下，增进感情。然而眼前的这一幕可彻底的惹怒了猛人刘璋。偏偏就在这个时候，吕氏家族中的2个二货却直接要求刘璋为他们跳舞助兴。很快，刘璋便开始准备道具，为大家献上这催命的表演。表演刚一开始，吕氏家族的这群酒囊饭袋还能勉强跟上刘璋的节奏。这时，终于有位不胜酒力的吕氏门人准备开溜，但是刘璋却直接提剑来到了他的面前。看到这一幕，吕雉也终于明白，
自己到头来终究还是看错了人。自此，刘氏复仇者联盟正式成立。而刘璋在面对这2个老狐狸化的大饼之时，年轻气盛的他却丝毫没有察觉，这绝对是历史上最离谱的一次权力逆袭。公元前180年，把持大汉王朝15年朝政的吕雉刚刚离开人世，吕氏家族便在吕产和吕禄的带领之下，打算举兵谋反，彻底的颠覆刘氏江山。吕氏家族为了先发制人，特意隐瞒了吕雉的死讯。他们本以为自己可以在人不知鬼不觉的情况下，一举完成军政大权的抢夺，从而改朝换代。但岂不料负责守卫王宫安全的刘璋早已将这个惊天阴谋告知给了刘氏复仇者联盟的核心人物当齐王刘襄。在得知此事之后，立刻便联系了琅琊王刘泽和淮南王刘长等一众刘氏诸侯王进京评判。然而在评判之前，由于齐王刘襄早已对皇位虎视眈眈，所以还不等到达长安，刘襄便以商量军务的名义将琅琊王刘泽诓骗至自己的营中。刘泽万万没有想到，自己眼中这个乳臭未干的小子竟然以这样的方式夺去了自己的军权。而对于刘襄的这个做法，淮南王刘长立刻便嗤之以鼻。好在这些诸侯王的力量并没有在陈平的计划之内，陈平为了防止某些诸侯王动机不纯，特意让太尉周勃安排老将灌婴前去荥阳驻守，从而将所有前来叛乱和平叛的队伍全部挡在城外。荥阳城内的20万兵马才是重中之重，所以吕产便以自己丞相的名义要求看管调兵虎符的符节令交出虎符。吕产不同的是，太尉周勃为了夺得这至关重要的虎符，当即便大开杀戒。当吕禄在得知此事之后，立刻便意识到了问题的严重性，所以他当即便准备带领一小队人马前往荥阳，从而劝说一直保持中立的灌婴归降自己。老夫在此，我杀的就是你这吕家上将军。此时他们2人的实力就犹如他们的年龄一般，相差甚远。等到吕禄去世之后，太尉周勃便直接带着刘邦的遗诏闯入了北军大营。这份遗诏正是刘邦临死之前亲手交于周勃的那份密诏。从这也可以看出，刘邦其实对于吕氏家族的擅权乱政也早有预判。但是当时碍于太子刘盈那软弱的性格，刘邦才会留下遗诏，让周勃在关键时刻平定叛乱。作为刘氏复仇者联盟的核心人物，刘璋直接一脚踢开房门，直接手起刀落将他送回了老家。望着倒在血泊中的吕禄，刚才还无比嚣张的吕须也直接瘫软在地。望着手无缚鸡之力的吕须，刘璋丝毫没有手软，直接将其一刀带走。在听到是自己的丈夫派人来处理自己之后，吕莹无论如何也不肯相信，因为此时她的腹中还有刘璋的孩子。在陈平这周密的计划之下，本就根基不深的吕氏一族瞬间便被连根拔起。所以接下来便到了论功行赏的时候，陈平却担心刘襄此人年少轻狂不好掌控，届时万一称帝之后非常容易翻脸不认人。而淮南王刘长从小便由吕雉抚养长大，所以其秉性也异常残暴，根本不适合担此重任。最终决定由性格温顺的代王刘恒来领导大汉。刘璋万万没有想到，自己的万般努力到头来却为他人做了嫁衣。看到刘璋竟然想要闹事，太尉周勃立刻便命令灌婴率兵包围了大殿。最终在周勃和陈平的威慑之下，在场的众位大臣也只能接受了这个决定。当刘恒在接到即位诏书之后，激动的心情早已无所言表。大家高兴之际，刘恒的母亲薄姬却显得异常冷静。刘恒最想做的事情便是和母亲一起再回味一下鸡屁股的美味，因为从小薄姬便用鸡屁股来教导刘恒不争不抢，顺其自然。二人离别之际，薄姬再次告诫刘恒一定要成为一个有仁德的皇帝。临走之前，刘恒拜别了代国的文武百官，并且嘱咐他们在离别之时万万不可前来相送，自己会在半夜3更离开代国。就在刘恒准备出发之时，宫外却围满了前来相送的百姓。看到这一眼望不到头的队伍，刘恒的心中五味杂陈。刘恒即将达到长安之时，朝中的百姓早已来到城外跪拜相迎。天色已晚，请都回府歇息吧。眼看刘恒对这传国玉玺没有丝毫的贪婪，这瞬间便让众人百思不得其解。万万没有想到，薄姬仅用一只鸡屁股便教导出了一代明君汉文帝。当刘恒来到长安城之后，众位大臣纷纷前来找到刘恒，让其早日称帝。但是刘恒却并不着急，因为刘姓宗室、朝廷重臣及各诸侯王们都决议推礼待王。在得到满意的答复之后，刘恒这才不紧不慢地接过玉玺。刘恒当即便奉手握军权的周勃为右丞相，将一直保持中立态度的灌婴提拔为太尉，而后又将最为重要的南北禁军统领全部换成自己身边的人。如此一来，整个长安城的控制便牢牢地掌握自己的手中。第二天上朝之后，刘恒当即便对在诸吕行动中立下大功的文臣武将进行大肆封赏。而本该成为赵王的刘璋，最后却仅仅只是被封为了朱虚侯。陈平的过河拆桥，刘璋虽然无可奈何，但是他却并不想就这样忍气吞声。刘恒在感念了一番刘璋的不容易之后，便答应其将城阳作为刘璋的封地，并且封他为城阳王。刘璋万万没有想到，自己明明在诸吕行动中立下头功，可是到头来自己不仅什么都没有得到。就在此时，一名白发老者却突然从雪地窜出。对此情况，刘璋直接用剑抵住老者的面门。此时天色已晚，所以二人便约定7日之后在此继续畅谈。等到7日之后，刘璋带着满满几大车的酒肉米面等生活物资前来看望这位神出鬼没的老者。通过更深层次的交流，刘璋发现眼前的这位老者无论是见识还是智谋都远远地超出了自己的认知。原来这位老者的父亲乃是齐国的一员大将，曾经在楚汉相争之时，刘邦表面上派高阳九图利益姬去说服齐王归降大汉，在利益姬的好言相劝之下，齐王本打算投降刘邦，可就在此时，刘邦却又突然派大将韩信率兵偷袭齐国。于是毫无防备的齐国在韩信的偷袭之下根本没有招架之力，眼看大势已去，齐王也只能带着家眷向东逃跑。然而刘邦却根本不打算就这样放过齐王，
当即便命令韩信率兵追杀齐王，最后只有他和他的父亲躲过了追杀。刘璋万万没有想到的是，老者虽然看似一贫如洗，但是出手竟是如此的阔绰。这2样宝物随便任何一样都能足以改变他的命运。他本是汉高祖刘邦生前最为疼爱的孙子，也是吕家倒台之后最有希望继承大统者，然而却因身体问题导致与皇位擦肩而过。其实就在吕氏一族被灭亡之后，朝中不少大臣都曾力荐刘襄为大汉的新一任国君，因为刘襄不仅在诛灭吕氏的过程中立下了大功，而其统治的齐国更是大汉最大最为富庶的一块沃土。诸多光环的加持之下，几乎所有的人都认为刘襄成为大汉的最高统治者已是板上钉钉的事。然而就在这时，周勃和陈平却提出了反对意见。周勃和陈平的反对之后，琅琊王刘泽也提出了反对意见，因为在前不久的诸吕行动中，刘襄为了一己之私，竟然扣押了刘泽，并且还夺去了其手下的兵力。如此不择手段之人，又怎么能够令天下人所信服？经过大家的一致表决，被遗忘了17年之久的代王刘恒被众人推上了皇位。对此情况，刘襄实在咽不下这口气，把铜兵器拉回来，化成洪水，制成假币，弄得他假币满天飞。然而就在刘璋废寝忘食的训练兵士之时，在天有灵的高祖皇帝仿佛感受到了大汉的危机，竟然直接将刘襄带去了极乐世界陪伴自己。面对大哥的突然离世，悲痛欲绝的刘璋却并未放弃他们兄弟俩的复仇计划，并未选择让刘襄的长子独自继承齐国这偌大的家业，而是将齐国分成了4份，让刘襄的4个儿子分别继承。但是刘恒的这一做法却深深地得罪了城阳王刘璋，因为刘恒曾经答应过刘璋，等到刘襄100年之后，他会将齐国的大权交到刘璋的手上。他特意找来了拥有鬼斧神工之称的金雕大师来为其制造假币。为了快速地摧毁大汉的经济，刘璋给自己的每位心腹都发放了超过10万钱的假币。刘璋铸造的这些假币质量实在太高，所以刚一开始平常人根本无法发现这其中的端倪。给我买什么东西，人家都不卖给我，说这袋的钱全是假的。对此情况，陈平和周勃也没有什么好办法，所以他们立刻便将此事报告给了汉文帝刘恒。刘恒立刻便怀疑此事乃是刘璋所为，为了避免刘璋接下来再有其他的动作，刘恒立刻便派人去往齐国盯紧刘璋。另一方面则命令廷尉府派人到各个郡县去收缴假币。一波未平一波又起，这边的假币案还没有彻底的结束，另一边的蝗虫便即将席卷整个中原地区。本是汉文帝刘恒一生中最为重要的挚爱，但奈何造化弄人，使得一见钟情的二人仅仅只有一面之缘。当刘恒还是代王的时候，民女便跟随他的父亲在代国的常山军马场为大汉培育绝世好马。万万没有想到的是，当他第一眼看见民女的时候，便被其容貌所深深的吸引。偌大的草原之上，他们一路策马狂奔，彼此都想赶紧找个没人的地方交流一下感情。很快他们便在河边找到了一处草垛。对于这些水到渠成的事情，作为代王的刘恒自然是轻车熟路。本以为他们2人的爱情故事会就此开始，但是让人万万没有想到的是，这竟会是他们最后一次见面。原来韩信的旧部王都尉由于一直对于韩信的惨死怀恨在心，多年以来他一直都在想办法伺机报复刘邦的后人。当默读在得知此事之后，立刻便意识到了问题的严重性。因为2种战马作为冷兵器史上的核武器，匈奴正是凭借此项优势才能一直以来将大汉按在地上狠狠的摩擦。此时匈奴凭借其灵活的机动性，不仅一举摧毁了常山军马场，而且还掳走了闵氏妇女。刘恒当即便出动了数百名间谍前往匈奴打探消息，然而还不等找到闵氏妇女，大汉的内部便发生了政变。而刘恒此时虽然身在长安，但是他的内心无时不刻的都在担心民女的安危。而很快张武便发现了民女的藏身之地，为了悄无声息地救出民女，张武当即便化身为客商前往匈奴交易货物。最后在其心腹拼死护送之下，2人这才逃脱匈奴的控制。但是面对如此珍贵的人才流失，匈奴大单于无论如何都不会让其活着离开。在张武的拼死相救之下，2人这才顺利的逃回关内。不成想民女此时早已被匈奴的利剑贯穿了身体。民女的不幸离世，刘恒的心中顿时便塌了半边天，往后余生他也只能睹物思人。万万没有想到，陈平只是一个不小心便从台阶滚落在地，自此以后他再也没能重新站起。作为大汉的第一开国功臣，陈平的一生绝对堪称传奇。他原本只是穷困潦倒的一介书生，除了自小便喜欢博览群书之外，其他方面简直就是不堪入目。他与自己嫂子私通的事情被乡邻所发现，使得他无法在老家继续生活下去，于是他便离开了家乡，开始闯荡天下。原本最开始他是投在了项羽的帐下，但是却一直不受重用，所以便改换门庭，重新投靠刘邦。在公元前203年的时候，项羽率重兵将刘邦围困在荥阳城长达1年之久，眼看刘邦就要弹尽粮绝，命丧于此。但岂不料就在此时，陈平却挺身而出。陈平利用超能力让人四处散播流言，表示钟离昧和范增等一众文臣武将即将叛变项羽。而项羽此前本就不同意范增围而不打的策略，所以当即便对其起了疑心。而此次事件直接导致了楚军1半以上的将领都被牵连其中，所以从此以后项羽便拒绝范增和外戚将领参与军事会议。对于项羽的这一做法，范增十分失望，所以他当即便负气离开了楚军大营。但由于当时天寒地冻，气候十分恶劣，导致了范增还没走多远便感染恶疾，永远的离开了人世。气急败坏的项羽立刻便对荥阳城发起了毁灭性的打击。为了帮助刘邦逃出荥阳，陈平当即便让纪信假扮成刘邦的模样，并且还安排了2000名女兵用于吸引楚军的注意力。当刘邦在平定了天下之后，便开始忌惮韩信的能力，所以陈平便提出让刘邦假借巡游云梦泽之际将韩信骗来活捉。
最后素有兵仙之称的韩信就这样被五花大绑押回长安，彻底的帮助刘邦铲除了心头大患。后来刘邦又被匈奴围困在白登山上，眼看就要命悬一线，陈平又再次挺身而出，利用大量的金银珠宝说服匈奴大单于的宠妃，让其连夜给大单于默读吹撤兵的耳边风。任谁也没有想到，本该必死之局的刘邦又再次被陈平所挽救。后来等到刘邦去世之后，吕雉便独揽大权，但岂不料等到吕雉刚刚去世，陈平立刻便振臂一呼，伙同太尉周勃将吕氏一族全部斩杀。等到吕氏一族灭亡之后，几乎所有的大臣都在拥护齐王刘襄继承大统，但在此时又是陈平挺身而出，强行将代王刘恒推上了皇位，从而使得大汉开始了文景之治的富强之路。所以在陈平病重之际，汉文帝刘恒曾多次前来看望这位大汉的守护神，陈平还要求薄葬自己，以此来为汉文帝刘恒开启整顿奢靡攀比之风。万万没有想到，油炸蝗虫这道美食在2000多年前便已经走上了上流社会的餐桌，而这道经典美食的来源还要从当时的自然灾害讲起。就在汉文帝刚刚即位之后，蝗虫灾害便突然席卷了整个中原大地。面对这个大汉朝最为重要的粮仓，汉文帝刘恒当即便任命中央选调生陈显前去治理蝗灾。这铺天盖日的蝗虫来袭，饱读诗书的陈显一时之间竟也毫无办法。但由于他此前早已在汉文帝的面前夸下了海口，所以此时的他也只能硬着头皮想出解决办法。大火一烧，蝗虫都烧死在深沟里，保住了50%的庄稼。这位老农便临危受命，成为了此次灭蝗的总指挥。而为了解决人力的问题，陈显当即便来到了附近的驻军大营，准备借调军队。在军民齐心协力的配合之下，他们很快便挖好了深沟，并且调集了足够多的柴火铺在深沟之中。到陈显刚刚做完动员，铺天盖日的蝗虫便席卷而来。一时之间，刚刚还晴空万里的天空立刻便暗淡无光。经过整夜的驱赶，第一波蝗虫也终于被顺利解决。然而等到大家刚刚准备休息一下，第二波蝗虫便又再次席卷而来。一时之间，整个肉香味立刻便香飘四溢。最后在陈显的带领之下，本该颗粒无收的粮食产量也保住了一半。而此次火烧蝗虫也给了人们一个新的启发。眼前目露凶光的这个小孩便是未来的汉景帝刘启。原来就在刚刚，刘启和吴王子正在宫中下着六博棋，然而棋艺不精的吴王子一连数次都输给了刘启，所以恼羞成怒的吴王子当即便用手中的六博棋砸向刘启，顿时便怒火中烧，直接用双手举起面前的棋盘砸向吴王子。窦皇后在听见动静之后，立刻便上前查看，但岂不料吴王子此时早已没有了气息。父皇，妻儿打死了吴王子，妻儿不是故意的。还不等刘恒做出决定，身为淮南王的刘长又和沈亦基在吕雉的陵园之前爆发了冲突。你是活够了！当即便负荆请罪，打算给自己的四哥刘恒认个错。他本以为刘恒会看在兄弟的情分上就此了结此事，但岂不料刘恒却并不想因此而罔顾法度。果然，当众位大臣在得知此事的来龙去脉之后，当即便想方设法的为刘启开脱。在大将军灌婴的带领之下，众位大臣纷纷请求汉文帝重判刘长，当即便表示要将刘长牢禁1年，并且还要从淮南国割让一大片土地收归朝廷。就在所有人都认为此事就要尘埃落定之时，薄太后却带着刘启披麻戴孝的来到大殿。而汉文帝刘恒为了平息吴王刘濞的怒火，他不惜亲自身穿一袭白衣，打算为吴王子守灵。睿智的薄太后却认为这还远远不够，便打算亲自带着刘启前往吴国服刑。其实刚一开始大家都认为薄太后这只是做样子，根本不会真正的服刑。但令所有人都没有想到的是，这祖孙二人在到达吴国之后，不仅每天天不亮便会上山砍柴、割草、放牛、喂猪、挑粪，每天都干着各种脏活累活。除了每天要进行大量的劳动之外，刘启的功课也不能落下。所以在每天晚上，薄太后都会辅导刘启学习到深夜。在这期间，刘启这双稚嫩的双手不知被磨破了多少次，但是每一次的疼痛都让这个10岁的孩子内心更加坚强。长达3个月的劳动改造之后，二人的刑期也终于即将迎来终结。在他们准备返回长安的时候，吴王刘濞亲自率领吴国的百官前来相送。而刘启在经过3个月的历练之后，再也没有了之前的傲慢，对于任何人他都礼遇有加，从容不迫。北疆告急，默读亲任中军率领10万人马扑向我北夷郡方向。得知此消息之后，太尉灌婴当即便准备率领大军前去抵挡匈奴铁骑的入侵，但岂不料汉文帝却拒绝了灌婴的这一建议，因为刘恒认为大汉在经历多年的休养生息之后，早已兵强马壮，为此他当即便准备御驾亲征。然而就当刘恒准备统兵前往边境的时候，前一阵的假币案却正好有了结果。什么？那个吴国的助攻没事跑了？刘恒一边派太尉灌婴和太子刘启率领大军前往北地抵挡匈奴大军，而另一边则命令老丞相周勃亲率10万大军驻扎在荥阳城，防止刘璋狗急跳墙。就在刘璋准备鱼死网破的时候，此刻的刘恒早已率人将其团团包围。面对这位大汉王朝的最高统治者，城阳国的守军根本不敢阻拦意气风发的刘恒，恨刘恒的不公，恨刘恒的不成。明明当初答应过自己，在诛灭吕氏一族之后会封自己为赵王，可是当自己不惜杀妻弃子之后，得到的却是一个无比渺小的城阳国。陛下，杀了张儿吧！不杀你。默读万万没有想到，自己本来已经做好了和大汉全面开战的准备，可是就当匈奴铁骑刚刚到达大汉边境之时，自己却突发疾病奄奄一息。过749天大肆饮用母乳之后，默读的身体竟然恢复如初，
对此，默读当即便派人前往淮南国，开始拉拢刘长。他的心里早就想杀进长安，将汉文帝取而代之。而如今有了匈奴的相助之后，自己谋反的成功率便会大大提高。但是眼下淮南国的实力并不是很强，所以刘长当即便前去吴国，准备说服实力最为强大的吴王刘濞和他一起起兵造反。令所有人没有料到的是，汉文帝早就感觉到了淮南国的异常，所以便派出大量密探潜入淮南国监视刘长。最后在汉文帝的运筹帷幄之下，北军统领宋昌很快便发现了刘长的兵工厂。对宋昌的数万大军，刘长并不打算束手就擒，当即便准备与其一决雌雄。只是一瞬间，刘长的手下便败下阵来。就这样，准备谋反的刘长还没有走出淮南国，便被捉拿归案。然而不愿手足相残的汉文帝却并不忍心将其处死，所以便打算将刘长流放到蜀郡，永世不得再回长安。刘长一直滴水未进，最后竟然活活的渴死在了路上。这眼前这些干结的地块，赶了数百里路的男人更加口渴难耐，所以便想到附近的村庄讨碗水喝。然而面对男人的乞讨，一旁的小女孩却直接从脏兮兮的盆中舀了一碗水递给男人，用这个水和面吃。然而这种情况在当时虽然很是普遍，但还并不是最为严重的。而当时最为干旱的地区当属于陈显管理的灵石县。数年之前，身为大才子的陈显奉命来到灵石县治理蝗灾，最后在他的治理之下，本该颗粒无数的稻米最终硬是保住了一半。面对陈显的治理能力，汉文帝刘恒本打算将陈显提拔为大汉朝的农业部部长，令其全面管理全国的农业问题。然而面对这个千载难逢的机会，陈显却以自身能力不足而拒绝了。因为当陈显来到灵石县的第一天，他便下定决心要通过自己的改革，让最为贫困的灵石县人民过上小康生活。陈显的运气属实不是太好，当蝗灾过后，灵石县的经济刚刚步入正轨，接踵而来的便是百年不遇的旱灾。就这样，灵石县的数千名百姓跟随陈显浩浩荡荡地走出了故乡。然而就在他们去往吴国的途中，却正好遇到了前来下乡视察灾情的汉文帝。而当陈显看到汉文帝的第一眼，当即便扑通一声跪倒在地。爱民如子的汉文帝当即便允诺百姓，从此刻开始，朝廷必将加大赈灾力度，以后绝对不会再有任何一名百姓被饿死在大汉的土地上。正当陈显历经千辛万苦，终于来到吴国之时，吴王刘濞却拒绝流民进城讨要生活，开国库赈济灾民，令河南郡打开所有的粮仓，向灾民发放粮食。历史上最为仁德的皇帝，那绝对非汉文帝刘恒莫属。大汉初年灾害频发，每当灾情来临之时，汉文帝总是第一时间心系百姓安危。谁也没想到，汉文帝的舅舅伯昭却自视自己国舅的身份有恃无恐。汉文帝在得知舅舅的所作所为后，顿时便怒不可遏，所以他立刻便命令廷尉张世之将伯昭押回长安。而此时的伯昭对此还全然不知。钦差大臣张世之的到来，伯昭的美梦也被彻底的击碎。他得知陈显已将自己的恶行全部上报给汉文帝时，恼羞成怒的他竟直接拔出利刃直指陈显。看到倒地不起的陈显，张世之丝毫不敢怠慢，立刻便调集人马将伯昭五花大绑押回长安。一路上，伯昭对于杀害陈显根本毫无悔过之意。伯太后在得知亲弟弟要被儿子处死之后，立刻便心急如焚地找到汉文帝。儿也没有办法不抓他，不杀他。伯太后深知儿子的决定无法改变，经不住打击的他竟直接倒地不起。在经过调养数日之后，他便强撑着身体去见弟弟最后一面。伯昭在汉文帝的心里并不只是舅舅这么简单，因为自汉文帝8岁起，伯昭就陪伴在他身边，不仅亲自教导他治国之策，更是辅助他在内忧外患的代国扎下了根基。所以伯昭在汉文帝的心中更像是一位父亲。于是念及这份深厚的恩情，汉文帝便赐给伯昭1尺白绫，让伯昭走得安心。汉文帝还安排太子刘启与伯昭的孙女在当日急促完婚。万万没有想到，在2000多年前的汉朝竟然就已经免除了农业税。对于普通百姓来说，汉文帝刘恒绝对是中国历史上最伟大的皇帝。毫不夸张地说，他的功绩不仅可以碾压唐宗宋祖，更是可以吊打秦皇汉武。起初刘邦在打下大汉的江山之后，并未来得及励精图治，便撒手人寰。后来大汉在吕雉的手中更是毫无进展，而在刘吕两家明争暗斗的过程中，百废待兴的大汉更是变得千疮百孔。后来刘恒在接过这个烂摊子之后，立刻便进行了大刀阔斧的改革。为了快速的让大汉走上富强之路，刘恒更是亲自带头下田耕种。对百姓的富裕情况，朝中不少大臣都建议汉文帝提高税收，以此来充盈大汉的国库。但岂不料汉文帝却反其道而行之，不仅大大的减轻了农民的负担，并且还充分的调动了他们生产的积极性，从而促进了农业的恢复和发展。而且汉文帝每年还都会在全国范围内进行种田能手的评比。天下没见过这样的皇帝呀！而农业税收的免除却损害了各位诸侯王的利益。面对生活水平的直线下降，吴王刘濞当即便认识到了这是一个千载难逢的机会，所以他当即便联合了所有的诸侯王来共同反对汉文帝，并且他还给全国36个郡县的郡守全部都准备了厚礼。汉文帝得知此事之后，自知羞愧难当的张武立刻便准备以死谢罪。然而面对这40多年的感情，汉文帝实在难以对张武下手。中行月，这个背叛祖宗的败类，竟然帮着匈奴人打自己的弟兄！在中行月的带领之下，匈奴老上单于当即便出动14万大军奇袭萧关。然而此时的萧关毕竟还驻扎着大汉朝的3万大军，由于张武立功心切，只想快点追上这伙匈奴溃兵，
所以在不知不觉间，汉军很快便掉进了匈奴的埋伏圈。就当他准备撤军之时，匈奴大军立刻便拉弓搭箭，万箭齐发。就在张武准备撤退之时，一支匈奴利箭却贯穿了他的身体。就在所有人都认为汉军就要全军覆没之时，一个膀大腰圆的大头兵却突然开始大杀四方，最终将身负重伤的张武带回了萧关。而这个大头兵便是日后大名鼎鼎的飞将军李广。然而等到二人来到萧关城下之时，整个萧关早已尸横遍野。原来就在张武离开萧关之后，匈奴白羊王便趁着萧关防守空虚之际率军奇袭萧关，最终在萧关将士的英勇抵抗之下，竟然硬生生地打退了匈奴的3次进攻。然而此时萧关只剩下了5000守军，根本无法再次抵抗匈奴的猛攻。当消息传回长安之后，汉文帝刘恒立刻便准备集结大军御驾亲征，而大汉即将爆发的内部矛盾却让汉文帝根本无法抽身。原来当吴王刘濞在得知匈奴大举入侵大汉之后，作为刘氏子孙的他却并未想要保家卫国，而是趁机联合了所有的诸侯王，准备趁机谋反。10几万匈奴大军的全面进攻，纵然张武率朝那守军拼死抵抗，但也无法弥补人数上的劣势，所以最终身负重伤的张武战死沙场，以身报国，没收口袋了。最终在汉文帝的英明指挥之下，周亚夫率大军将匈奴10万铁骑团团围住。直到此刻，匈奴人这才认识到了大汉的强盛。经过23年的励精图治，汉文帝刘恒终于带领百废待兴的大汉走向了小康社会。但就是这么一位完美的皇帝，他的生命却永远的定格在了46岁。刘恒从小便不受刘邦的待见，所以他从小便学会了事事忍耐，处处小心。在他8岁那年，刘邦便将他封为了代王，让其独自去治理封地。面对这片鸟不拉屎且又时常会受到外地来犯的不毛之地，刘恒不仅没有垂头丧气，反而是信誓旦旦的开始励精图治。为了快速的让千疮百孔的大汉走向富强之路，刘恒当即便将田租降到了30税1。在汉文帝各种利好政策的实施之下，大汉的土地耕种在短短几年之内便成倍的增长。在用人方面，汉文帝严厉杜绝任人唯亲，并且大胆启用贾谊、陈贤等一众年轻大才，从而不断的为大汉注入新鲜血液。在与匈奴的外交关系上，汉文帝依旧继续采用和亲之策来维持两国的和平关系。虽然在这期间匈奴屡次出兵进犯大汉，但每次却都大败而归。最后在汉文帝历经23年呕心沥血的治理之下，大汉经济空前，强盛，百姓安居乐业。所以就连太史公司马迁也在史记中给予了极其罕见的5星好评。